上一讲谈到，反霍光联盟设计出一个阴谋，以燕王刘旦的名义指控霍光僭越皇权，图谋不轨，然后趁着霍光休假、上官桀值班的时间，将这份奏章呈报上去，上官桀就可以给出批复意见，将奏章下发给有关部门处理。当然，这里所谓有关部门，显然就是司法部门了。桑弘羊再站出来带个头，煽动大臣们的情绪，要求罢免霍光。那么问题是，这个阴谋有没有破绽呢？成功的概率能有多高呢？反霍光联盟依计行事，没想到马上就碰了钉子。资治通鉴给出了6个字：书奏帝不肯下。意思是说以燕王刘旦名义写的那份奏章，确实呈报上去了，但是当昭帝看到之后，却不肯依着上官桀的意思发给司法部门处理。就这样拖到了第二天清晨，霍光来上班，走到了一个叫画室的偏殿，就不敢再往里走了。昭帝问旁边的人：“大将军怎么没来？”上官桀答道：“因为燕王指控他有罪，他不敢进来。”昭帝召见，霍光这才进来，一进来就免官顿首谢罪。昭帝说：“您就把官带上好了，朕知道这份奏章是伪造的，您没有罪。”霍光很是不解：“陛下，您是怎么知道的？”昭帝答道：“您去近郊做检阅，这才不到10天，燕王哪可能这么快就知道呢？再说了，您如果真的要造反，根本用不着军官啊。”这一年，昭帝还只有14岁，所以当这一番话一出口，身边所有人都惊呆了。再找呈报奏章的人，那人果然没了踪影。朝廷迅速展开缉捕工作，如果真的抓到了，顺藤摸瓜，一查下来，主谋们一个都跑不掉。上官桀等人唏嘘了，劝昭帝说：“这点小事就算了吧。”但昭帝不听，不过要抓的人到底没抓到，案子也只能告一段落了。不过呢，后来上官桀一党再有诋毁霍光的，昭帝都会严厉斥责，说霍光是忠臣，忠于先帝所托，再有谁敢说他的坏话，就抓起来法办。从此以后，上官桀一党就不敢再说什么了。资治通鉴的这段记载是从《汉书》采录来的，凸显出昭帝小小年纪就格外的英明神武，智慧超凡。那么问题来了，上官桀在秘书处收到了指控霍光的奏章，为什么要请昭帝批示呢？难道昭帝已经亲政了不成吗？让我们回顾一下当时的权力结构。昭帝继位的时候，霍光、金密堤、上官桀这3个人共领尚书事。尚书是皇帝的机要秘书，所有要给皇帝审阅的公文都要在尚书手里做一下预处理，再转给皇帝看。也就是说尚书部门是个秘书部门，部门主管称为尚书令或者中书令，级别虽然不高，但位置很关键。现在皇帝太小，尚书的直接领导变成了霍光、金密堤和上官桀。尚书预处理完后的公文要交给这3位看，他们看完了就直接代替皇帝做批复。另一个细节是汉承勤制，汉代官吏每5天休息1天，相当于以5天为1周期的单休，称为休沐。字面意思是休息一下，好好把自己洗干净。金密堤死得早，领尚书事呢就只有霍光和上官桀2个人，而这2个人有固定分工。工作日那几天由霍光负责，休息日那1天由上官桀负责。理论上说，所有的文件批复都由霍光决定，但实际上因为2家人先前关系好，所以在霍光休假的那天，上官桀可以直接批复公文，并不需要请示霍光。也就是说，昭帝还是一个孩子，并没有亲政，由霍光和上官桀轮流行使皇帝的职权。这就意味着，当反霍光联盟实施阴谋的时候，即便那一份假冒燕王刘旦的弹劾奏章内容有破绽也不打紧，上官桀可以利用自己的行使皇帝职权的那一天，迅速做出批示，根本就不需要请示昭帝。吕思美先生有论断说，这段历史绝非实录。一来，代拟燕王刘旦奏章，那么多人不可能都是傻子，奏章内容不可能留下这么明显的破绽。二来，《汉书·霍光金密堤传》说这份奏章是长安城内的阴谋家们炮制出来的。
但是《汉书·吴武子传》说这份奏章就是燕王刘旦本人的上书，这个矛盾可怎么弥合呢？至于惩治霍光的批复为什么发不下来，真相已经不得而知了。吕思美先生虽然严重怀疑霍光的为人，但在下论断的时候还是留了很大的余地。不过我们只要想到当时昭帝并没有亲政，就应该想到如果真是上官桀做了这个局，那就根本不会有请示昭帝批示这一步，上官桀本人完全可以代昭帝行使权力。但问题是，朝中大臣都明白这个道理，都清楚在霍光休假的时间里是上官桀代昭帝批示奏章。那么当司法部门真的接到上官桀批示下来的查办霍光的意见，他们到底会做什么反应呢？真敢派人缉拿霍光吗？昭帝未必那么聪明，霍光也未必那么正直，但无论如何，随着上官安之女被立为皇后，尽管这个女孩子是霍光的外孙女，但外孙女毕竟没有女儿亲，上官父子在朝廷当中的权重确实增加了不少，加上又少了金一滴的制衡，他们和霍光之间注定会有一场你死我活的较量，只不过这场较量究竟孰是孰非，到底免不了会有赢家输且。司马光并没有看出这些疑点，古人总是比我们容易轻信。司马光援引唐胆名相李德裕的评论，盛赞昭帝的聪明睿智。但我们作为现代人，免不了又要怀疑了，李德裕真的看不出这些破绽吗？也许他只是揣着明白装糊涂，希望皇帝能够给他更多的信任罢了。让我们看回元凤元年，反霍光集团既然一计不成，肯定又要生一计了。这一计如果一言以蔽之，那就是很简单的2个字：盲干。反霍光同盟于是策划了一场鸿门宴，准备刺杀霍光，然后还有计中计上官安准备在刺杀霍光之后顺手干掉燕王刘旦，然后废黜昭帝，拥立自己的父亲上官桀为皇帝。顺便有人问，那皇后该怎么办呢？上官安说出了一句千古名言：逐迷一只狗，当顾兔爷。那字面意思是，追逐迷路的猎犬根本顾不上兔子。引申意是，成大事者不拘小节，要想成就改朝换代的大事，牺牲一个女儿又有什么所谓呢？现代人很难理解上官安的心态，因为在现代大城市的生活里，嫡家计划生育政策，女儿向来被父亲当成贴身小棉袄，怎么疼都疼不过来。但我们有必要想到的是，古人眼里无论是儿是女，本质上都是工具，是缔结家族联盟的工具。就不说上官安了，即便是霍光一个女儿嫁给金密堤，一个女儿嫁给上官安，女儿越多，女婿越多，政治资源就越丰富。金密堤死得早，嫁进金家的女儿价值达不到预期，但是没有关系，广种薄收，以概率取胜。嫁给上官家的女儿生出来一个皇后，这终归会让老父亲欣慰。儿女越多，就意味着资源越多，潜在的同盟越多，何乐而不为呢？而且父亲能够付出的感情总是有限度的，那么儿女越多，父爱就被分割的越多，每一个子女得到的父爱也就越少。反霍光联盟设下了这个新的圈套，然后不出意外，消息走漏了。霍光的亲密下属杨敞首先得到了消息，但杨敞这个人素来胆小怕事，把事情推给杜延年，自己休兵假去了。杜延年呢，不怕事，马上把情况汇报给霍光。那么接下来就没有悬念了，霍光先发制人，杀光了上官桀、上官安全家，还有桑弘羊、丁万人全家。恶意公主被迫自杀，阎王刘旦无可奈何，也只有自杀了事。刘旦的王后和姬妾20多人追随而去。朝廷特别开恩，赦刘旦之子刘建不死，贬为平民。上官皇后本来也会被牵扯进来的，但一来她还是小孩子，二来呢，她毕竟是霍光的外孙女，所以不但保全了性命，而且连皇后身份也保住了。这会不会是因为霍光心底的人性闪光，从没有像上官安那样龌龊的想过逐迷之狗当顾兔爷呢？
上官皇后现在还只是个少不更事小女生，但幸存过这一场惨剧之后，就会一直安然无恙了，辈分还会越来越高，成为霍光手中的一颗大气。再看招娣，不但还是个没爹没娘的孩子，就连这几年代替母亲养育自己的姐姐都死掉了，身边就只有一个未成年的上官皇后。至于朝廷里边原本3+1的托孤结构，金一滴病死了，上官桀和桑弘羊谋反被杀，就只剩下霍光一个人了，不依靠他还能依靠谁呢？那么还有人会威胁到霍光的权力吗？我们下一讲再见。